再加冲一壶啊，刚刚喝完那一杯冲贝贝姐的豆子的。那么这里也是继续做一个搅拌法的测试，搅拌的分段，但是不脱水。然后呢是冲的是光中啊，光中的一个埃塞啊，比较耐萃的埃塞。那么标注的风味是蜜桃，什么柠檬茶柠檬茶、蜜桃啊、甘蔗啊。那么像这么样的一个豆子，如果是冲的比较温和的话，是不出味的，相当的不出味啊。那么刚刚那一支我感觉像是日晒，不像水洗。那么这个是水洗豆，看一下，看看表现怎么样。这个没记错，好像是格纳纳埃塞的龟下。水温是94啊。是同样的给大概4倍的4倍的焖蒸。好，现在是预判它的判断它的粉水结束已经好了。好。掏看看效果。这样能掏是能确保所有的粉都悬浮起来啊，形成一个咖啡浆，看很多漩涡在里面。现在所有的粉都是在浸泡的状态。这个豆子好像流速就比较慢一点哦，不能再掏了。闻一下，看看。好像没啥味道，闻一下。哦，有。哎呦，可能是因为风扇。来冲到1:15吧。这样所有的粉都沉底。这个就真的像赌了。不错。正好搞卫生。堵住了，那应该问题不会很大。这也说明那一只贝贝姐那一只飞机豆啊，它其实烘的还是不算特别的难萃啊，就是有做一点膨胀的。有可能是那个秘鲁的龟下啊，我们猜测是秘鲁啊。秘鲁的龟下呢，应该是
质地密度不算特别高啊。那跟那个埃塞的龟下比起来，就可能密度差一点。埃塞毕竟是个高原呢。你可以看到现在这个绿贝它其实旁路会有一点，但不多。会看到这个水流没有那种很明显往外排的那个趋势。不过它的那个沟槽的设计，那沟槽部分还是沾了不少的这个细粉的。可以看到这边有些细粉。5分钟也正常吧，我觉得5、6分钟都可以，这个都。按这么看的话，确实这一支的膨胀率确实是不高啊。就当时好像是外面去帮我问过了，这一支才是真正的膨胀率偏低啊，所以就很容易不出味啊。不出味就可能你会喝起来觉得没啥味道啊，觉得它烘太浅。看能不能对焦对到这个粉床啊？为什么对不到焦？ Why？ 有什么问题呀、有什么问题？哦，那可以了。啊，现在能看到了。啊，就是现在是这么的一个曲线啊。 这样的一个粉的状态，然后曲线是这样的，哎，好，现在能看到了，闻起来确实是那个调调，哎呀，浓度还有点不够高啊，但味道是没问题，香气 OK 的。可以啊，就这样，哦，不对，先冲一下。原水笔可以稍微压一下下，让它浓度再高一点。好，就这样。